梭行》，宋·晏殊。祖席离歌长亭别宴，乡尘已隔犹回面。居人匹马应林思，行人去棹衣波转。画阁魂消高楼暮断，斜阳只送平波远。无穷无尽是离愁，天涯地角寻思遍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饯行酒席上唱完离别的悲歌，亭中散了离别的饮宴，乡尘遮住了视线，离人仍频频回首。送行人的马隔着树林嘶叫，行人的船已随着江波渐去渐远。画阁上我黯然魂消，上高楼望断天涯。夕阳下只见江波无边无垠，人世间无穷无尽的是离愁，我的心要飞到天涯地角寻他个遍。